后来继续来看，咱国内武汉肺炎确诊的案例出现着年纪上细感染者只有11岁，就是第27个迄个80外岁老先生的孙仔，住伫新北市。加在伫这个开学进前就来确诊，伊无到学校，但是寒假的期间有去补习班，所以接触的同学嘛要居家隔离14天。医师表示，虽然小朋友被感染的几率偏低，但是囡仔共传染的力头，并无因此来降低，也是要真注意。31案是孙子，好，那今天早上确诊了，好，那现在相关的疫调，好也已经展开。武汉肺炎确诊的31例当中，出现年纪上细感染者，这位11岁国小学童到底是安怎被感染？根据调查结果，因为甲男童做伙大阿公、阿嬷、爸爸、阿舅拢确诊，男童嘛咧做是密切的接触者进行采检才确诊。男童伫2月11到19前往前往病院探视阿公，24就确诊无上课，但是感染期间完全无症状，曾经去过补习班，接触的同学必须要隔离14天。听说那个补习班也停课，所以应该还好啦。对对对对，在关心这个消息。对，甚至我觉得可以，就让大家注意一下就好了。听了11岁男童住伫北部，家长难免会担心。根据中国疾病预防控制中心针对7万多名武汉肺炎病患的研究，显示伫1岁到9岁、10岁到19岁患者比例拢只有1%。大多数拢集中伫30到79岁之间。目前是知道儿童可以 X 光或电脑断层已经很严重了，很明显的肺炎，可是临床几乎没什么症状，所以这是一个很特别的一点。目前认为小孩子的上呼吸道病毒量其实也不低，所以传染力应该还是有的。虽然儿童感染的几率相对偏低，但是传染力确实无因此降低。家长甲小朋友的防疫工作更加袂用轻忽大意。